把大米卸下来吧，垫到车轱辘底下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你干什么？想不起来了？这几年被你们忘掉的东西太多了。笑个屁！幸亏你当了俘虏，要不然哭都没你的份儿。再往前，你就知道我们的厉害了。由苏联冰雹式反坦克导弹组成的火力网，你们就是会飞，也休想前进一步。哎，到了那个时候，你们就成一串儿。去，你们快点把他送到指挥所去。好，走，快点。团长，前面山崖口发现敌人反坦克炮阵地，我们立刻组织火力。刘刚，你们要拔掉眼前这颗钉子，争取时间，尽快通过4号桥，直插隧道。我明白，半小时以内，我们争取干掉他。俘虏的供词和敌情通报是一致的。对，我们一定要抢在敌人前面。好，可刘铁的路很难走啊。哎，小哥，你准备一下，指挥所立即向前转移。好，前面见。前面见。小刚，到。怎么，你还想到前边去啊？我前边的困难多得很，后边也需要人嘛，留在后头吧。啊703，你坐在后边吧，后边安全些。我还是坐我的老位置，我用不着你们给我挡子弹。魏大爷，你身体还不错嘛？哎，还行，往前走，这一路啊，我都熟。那就好。慢些。老伟哥，要当心呐！啊，老农是你呀，不要紧，我这东西啊能打狼。前面见啊！前面见，再见哎，再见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找个隐蔽的地方，把车停一下。啊，703，你首长，这都是我的错，雨衣是我借给他的。首长，就带他去吧。一对无组织无纪律，还搞个伪装。你批评、处分我都可以，反正我不下去。这是打仗，不是逛马路。我是小田儿，你又是个女同志，
女同志怎么了？女同志就不能到前线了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说越往前走越危险。那，你就不怕虎南更危险？703，在山崖口发现敌人反坦克武器向我射击，目标在山崖口左200米处，请求炮火支援。好，我命令炮兵协同你们打开这条路。小鬼，要注意隐蔽。接炮兵。首长，我走。怎么样，小鬼？首长，没有伤着哪儿吧？啊？没事儿。哎，小耿儿，没伤着吧？没有。哎，小耿儿，你一点也不害怕？炮弹一响，啥都忘了。你真了不起。差远了。等打完这一仗，兴许出息点儿。703，尖刀车中弹起火。立车，指导员，我们和你一起战斗。这里危险，服从命令。快，快！是，团长，我发现了敌人反坦克炮阵地，请求前卫连集火射击。你负了重伤，马上撤下来到后面抢救。我请求前卫连按照我车弹着点集火射击。南将注意，距离1000，目标我车火炮弹着点，射击。尖刀车爆炸，道路受阻，正在排除。人员怎么样？就是指导员负了重伤。是刘刚吗？他怎么会在尖刀车上？008呢008履带被炸毁，变成了后卫。派一个救护组把刘刚同志抢救下来。救护组有。参谋长，我也去。你703，我以一个战士的身份请求，给我这次机会吧。你随救护组坐指挥所的装甲运输车一块儿去。是。照顾他一下。 703，我把008换下来，是考虑虎南腿上的伤。我明白，可是，在最危险的时候，或者说，当一个边防军副军长的儿子应该上去的时候，你却让自己的亲人替换了他。看来这种行动是无私的，可是你却忘了，战争需要我们怎么做。008担任尖刀是党委的决定。 在人民的需要面前，我们应尽的义务都是一样的。008注意，现在我命令你们